大家好，我是小马。本期视频呢是 Terraform 课程的第2期。本期的主题呢，大家请看我的标题 Terraform CLI 工具的安装。是这样啊，咱们如果想使用 Terraform 这个工具包管理咱们后端的云平台，那么首先咱们需要在本地安装一个 CLI 命令行工具。今天呢，咱们就一起来安装一下这个工具吧。好的，咱们看一下今天的知识点，只有一个 Terraform CLI 工具的安装。今天呢，咱们在2个操作系统上进行安装，一个呢是 macOS 小马现在的本地，对吧？另外呢，咱们在 Linux 上也进行一下安装。今天呢，咱们就做这2个安装的步骤。好的，接下来呢是它的官网，小马给您访问一下吧。通过这个官网呢，您可以下载到不同版本的安装包，给您访问一下。这个是小马的官网，让咱们进入。好的，大家请看，下载 Terraform 往下走，大家请看，咱们通过包管理器的方式进行安装。最新版本呢是114，它呢会检测到我的操作系统，给我提示最优的安装方式。当然了，咱们还可以走 Windows、Linux， 对吧 ？FreeBSD、OpenBSD、Solaris 等等。Solaris 现在用的真的是太少了吧？现在主要用 Linux 嘛，对吧？好，闲少叙，马上回到咱们的课件，马上进入到实战演习的部分。今天呢有2个工作要做。首先，咱们在 macOS 上安装 Terraform 的命令行工具，然后呢，咱们在 Linux 上再装一下命令行工具。这个 Linux 呢，小马准备采用 Amazon Linux 2进行安装。好，闲少叙，马上进入到操作步骤的环节。首先干什么？首先咱们先要在 macOS 上安装 CLI 的命令行工具。下面呢有它一个向导，我给您访问一下吧。Ctrl+C 做拷贝，您呢也可以看这个向导进行安装。Go。好的，大家请看。安装 Terraform， 您呢完全可以按照本网页的操作呢，一步一步做下来，也能够安装成功。不过呢，小马呢都把安装顺序放到了我的课件当中，您看我的课件也足够了哦。让咱们马上开始。首先，咱们进入到 macOS 的终端，大家请看，我现在就在终端下，没有任何的问题吧？咱们先看一下我本地是不是已经安装了。OK， 大家请看，我本地还没有安装，对吧？咱们清个屏，咱们呢使用 Homebrew 进行安装，好吧？咱们先注册一下 Terraform 的信息库。好的，信息库注册完成，咱们清个屏，然后呢，咱们开始安装 Terraform， 一行命令就可以搞定哦。是这样啊，如果您用 macOS 的话，Homebrew 是经常使用的包管理工具，您一定要使用哦。稍等，这个地方提示要装一个 Xcode 的终端，我呢先装一下这个终端。Go。好的，经过了几分钟的等待，咱们安装好了 Xcode 的命令行工具，咱们再实验一下，看能否安装上 Terraform。Go。好的，看起来没有任何的问题，咱们呢应该是已经安装成功，马上做一个确认。咱们先清个屏，然后 Terraform 减 help。OK， 没有问题，大家请看，咱们这个命令行工具的选项呢都可以看到。OK， 接下来咱们再确认一下咱们安装的版本号，清个屏。大家请看，是114，这个呢就是咱们当前的最新版本，没有任何的问题。好的，接下来咱们呢再看几个常用的命令工具，咱们呢可以使用 Terraform 空格减 help 减，然后呢跟上咱们几个常用的工具，好吧？今后呢咱们就会常用这5个命令工具，咱们呢都实验一下。Go， 初始化没有问题，然后校验，这是校验咱们本地的设置文档。OK。包括计划，计划是咱们每次应用更新时和服务器端有无区别，没有问题。然后 apply 呢是咱们部署应用 ，OK。最后是 destroy， 摧毁咱们所有的基础设施，听起来有点吓人啊。OK， 看起来没有任何的问题。
这样的话，咱们呢就在 Mac 上已经安装好了 Terraform， 然后呢 Terraform 本体呢它会经常的发生更新，如果发生更新的话，您呢就使用下面这2个命令呢进行更新就可以喽。然后呢，它官方还给咱们提供了一个在命令行工具点 Tab 可以自动完成的选项包，这个呢由于有安全隐患，小马呢跳过这个过程哦。好的，如果您的 Mac 本地还没有安装 Homebrew 的话，您呢可以进入这个网站进行安装，这个呢我就不在这个课程中给大家介绍喽。好的，接下来咱们呢在 Linux 上再安装一下 Terraform。我呢提前已经给您做了一个 CloudFormation， 并且呢启动了一台 EC2， 咱们呢看一下吧。搜索 EC2， 一回车。大家请看，咱们是不是已经启动了一台 EC2？ 咱们拷贝一下公有 IP 地址，然后呢进行安装。登录进来是这样啊，如果您要想通过 Amazon 的 EC2 Linux 进行安装的话，您就需要给这台 EC2 呢赋予一个管理员权限，因为呢通过这个 EC2 咱们呢要建立很多的基础设施，好吧 OK， 咱们清个屏，然后呢咱们在 Amazon Linux 2上去安装这个工具包。首先咱们先安装依赖库，好的，接下来咱们注册一下 Terraform 公司信息，这个在咱们本地追加了一个信息库 ，OK， 清个屏，然后呢，咱们使用 YUM 进行安装 ，Go。好的，很快安装成功，看起来比 Mac 要轻松很多啊。然后咱们使用 Help 确认一下是否安装成功，没有问题。然后呢，咱们再使用 Terraform Version 确认一下安装的版本号114，没有任何的问题。大家请看，在 Linux 上安装相对比较简单也快速，好吧 ？OK， 今后呢，咱们就会在这2个平台，本地的 macOS 以及远端的 Linux 2上进行 Terraform 的操作，好不好 ？OK。以上呢就是今天要给您分享的所有的内容了。咱们在正式使用 Terraform 之前，咱们呢需要在本地安装一个 CLI 工具，您安装好了吗？